大家好，补充投资小知识的 Slow 萝莉又来咯，欢迎来到雪萝莉的频道。这周的7月30号，美国4大科技巨头发表了2020年第二季度的财报，4家公司都交出了耀眼的答案。其中苹果公司董事会决定将于2020年8月31号以1:4的比例进行拆股。然而有小伙伴就提问了，股本拆分了对我们持股有什么影响呢？对已经购买了的期权又有什么影响呢？这里我就跟大家慢慢解释，大家记得点阅以及点击小铃铛获取最新的视频哦。一般公司拆股是因为公司很受欢迎，但是现在的股价比较高，很多想投资的投资者买不进去，所以公司就会拆分股票，这样就可以让更多的投资者投资这家公司了。苹果公司现在就是这样的情况，股价$400多一股，很多中小型投资者持有的资金量不是很多，投资苹果的股票很有压力，所以公司就会选择拆分股票，降低股价，吸引更多的投资者。一般跌无可跌的股票会选择合股，涨得凶猛的股票会选择分股。其实拆分也很好理解，无论是正股的持股还是期权，都只是平分而已。以苹果为例，其中8月24号是登记日，确定拆分后能获得股票的股东。8月28号是拆分日，收盘后股票将以收盘价按照1:4的比例拆分股票。8月31号是除权日，当天开盘，股票会以调整后的价格在市场上交易。如果8月28号星期五，苹果的收市价是$400一股，以1:4拆分，那么在8月31号开市当天，苹果的价格会被分成4等份，以每股$100开始交易。原来账户上持有1股$400的苹果，那么31号早上账户上就会持有4股$100的苹果。这里有一个前提，就是使用的券商效率足够快，不然很可能在31号当天，因为拆股后的苹果股票还没到账，所以账户上的信息滞后，造成31号无法卖出拆分后持有的苹果股票。一般这样的情况，耐心等待1到2天就好了，拆分后的股票就会到账了。如果在24号到28号期间交易，那么苹果还是按照拆分前的价格交易，但是股票的分股权会和股票一同交易。而对于期权，它的价格也只是除以4，每份期权被分成4份，其他的都不变。外加一点小知识，如果公司新发股本或者新发可转债，其实都是会稀释原股东的股权和当年股票的 EPS 哦。因为 EPS 每股收益是净收入除以总股本数，新发股本是直接增加了股本数，而可转债行权是因为市场价高于行权价，经由可转债行权后，股票的价格要比可转债本身的价格要高，而高出的部分其实就是等于新增的股本数，因此对于股东来说都是不利的。相反，如果公司回购股票，那么就是减少流通的总股本数，所以是利好的哦。而拆分股票只是把股本平均细分了而已，短期内其实对投资者而言并没有什么卵用，但是由于股本增加，导致股价会相应的下降，那么会提高未来上涨的几率，这才是对投资者有用的地方。总体来说，在账户上的总价值其实都是保持一样的。对于苹果来说，在周五开盘时，这个利好消息其实就已经被计算在价格里面了。市场对于消息是最快做出反应的，在消息公布之后，市场马上就做出了反应，
所以现在再追高买入苹果是有风险的哦。股市有风险，投资需谨慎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观看。罗里也要回去充电哦。滴